画面中的人名叫周亚松，今年55岁，他和自己28岁的女儿吴优都是华中师范大学音乐学院的全日制研究生。5月5日，记者在该校见到了刚刚举办完个人毕业独唱音乐会的周亚松。他告诉记者，学习是终生职业，自己打算继续读博。毕业以后，我就是如果说，有哪个音乐学院的博士生导师愿意带我的话，我还是愿意尝试一下考博，继续深造。就说学习是一种，终身的职业，我觉得是因为也喜欢吧，更想学好一点。在读研之前，周亚松是湖南的一名普通公务员，从事人事档案工作。女儿从小学习乐器、舞蹈、声乐，她都跟着一起学习，还曾与女儿四手联弹登台表演。2016年，母女一起考研，原本陪女儿备考的周亚松，竟然先一年考上，成为女儿的学姐。来之不易的象牙塔生活，周亚松格外珍惜。周亚松说，人生有无数的可能，年龄绝不是问题，就是从长这个活到老学到老。然后呢，就说我觉得就是世界上的知识你是一辈子都学不完的，所以有很多东西我们都是想学，我都想去学。年龄对这个在学习方面是没有要求的，就是无论多大。和许多普通的大学生一样，他背双肩包，睡高低铺，在食堂里吃饭，在图书馆里看书。周亚松喜欢这样的生活。虽然周亚松的同窗们都是90后，但是他和同学都相处得很好。他高兴地告诉记者，刚开始还有不少同学喊自己阿姨，如今大家都会叫自己姐姐。自己和女儿也不像母女，更像朋友。我跟他的关系就跟同学一样的多一点，就是朋友之间的这种成分多一点。从感觉上面来说就没什么特别的，因为就是我的心态比较年轻，他们对我的感觉也就是好像是跟他们是同辈的。刚开始来的时候有人喊阿姨，但是现在越来越少了，都是喊姐。周亚松称，读研的3年不仅让自己的专业水平有所提高，更拓宽了自己的视野，看人待物与以前都有所不同。周亚松说，希望年轻的朋友们珍惜美好的时光，趁着青春年华，在追梦的好时代里，敢于有梦，勇于追梦，勤于圆梦。我赶上了追梦的好时代，然后呢，跟女儿呢，能够一个学校刚开始考一个导师，又是一个专业，所以我觉得我是很幸运的，很幸福的。